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喵哈，我们又回来我们的弥托邦啦。那在这之前，我要那个坦诚一下，因为我真的觉得我们的等级跟之前落差太大了，所以我花了一点点的时间跑去前面我们一些没有探干净的任务，然后把玩了几回合，我稍微拉了一下我们的等级，然后装备也换了一下，所以我们的童魔没有再穿那么地狱的衣服了，然后总算找到一个很适合他色系的衣服，然后其他人因为衣服没有像之前觉得搭，所以没有换太多，但是好像武器的部分有换一些，然后现在等级平均应该是在多少来的？好，虽然我们现在看不到等级，应该是要等出发时才看到，然后好感度的部分我也努力的让它去升了一下，然后现在很恐怖的是幽作跟黑死魔的好感度已经到16了，我记得炼狱好像也才12吧，就点赞说他现在跟童魔也追上来了，真是太恐怖了，就我只是想去稍微拉个等级，然后莫名其妙就是那个好感度上来，然后我在玩私下玩的时候我也注意到一件事，上一集我们在讲那个猫咪的技能它很好用，可以补回血回魔，又可以增加好感度，就我发现它真的这个游戏有 bug， 它字的技能写说帮助同伴回复 HP， 可是它实际上回复的是 MP， 那我们那时候 HP 有回复是因为我们的好感度升级，好感度升级就自动回满血，所以它这个技能没有办法回复 HP， 它只能回复 MP， 那只是因为刚好就是当时大家的好感度比较低，所以顺便回了 HP， 所以它现在这个技能变成说好像只比较适合拿来去玩低等的怪，然后去拿来练好感度用的，但是在实际上战斗的时候就只能帮一些人补魔，但我觉得补血好像还是比较有用，所以祭司还是有用的职业，不是猫才有办法当。那食物的话，我们最近好像没拿到一些特别，都是大家不爱吃的，我这边也可以顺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童魔那个胸部的地方，哇，一个空心的部分欸，这是性感。好，那约会券我也拿到一张很特别的植物园，我们之前没有看过欸，我们来去跟谁呢？大家的好感度都好高哦。好，这两个啦，完全没有交集的两个人。哦，对，他们期间也得到一些技能，晚一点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酷哦，好多不同的花呢，这种花我第一次看到，我之前也看过，还开了很多种呢，在哪里啊？旁边有爱心花，哎，忘了呢，哎，我也想看呢。不是啊，你们在这种旅途中为什么可以随便跑来植物园这种地方啊？嘟哇嘟哇，有点喜欢呢，学会了互相帮忙。啊，那事不宜迟，我们就出发看看有没有机会让他看，大家看一下那些酷炫的技能。哦，对，我们等级到9跟8了，好恐怖哦，不小心玩了啦，对不起了。好，我们上一次来到这个洞窟，他开了两条路给我们，我们要走上还下？走上面好了，骑马，走吧。感觉那个马就一直踢沙子在脸上，哎，哦，怎么才走上又要走分上下？那继续上吗？延迟呼吸，加油啊！马上就摔马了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化石？所以是叶子的化石吗？到底有多少人被偷走脸啊？吃我这一招！哦，对了，他换了一个奶瓶，然后这个毒奶瓶超猛的，直接范围攻击。那我就继续耍废了，帮忙补魔，加好感度。喵！完全是那一个外带补魔包。感觉歌手的攻击力目前还是很低耶，虽然他已经拉到八等了。哦，童魔升级了。所以它还是属于象形文字诶，那个化石。我玩了这么久，我刚才注意到一件事情，就是当我们在移动的时候的加速，它刚音乐有变快诶，你看到大家听这音乐，
然后再啊，音乐有变快，我之前完全没注意到。哎，我觉得鞋子里面，你有鞋子吗？好像有小石头，走起来不舒服。黑什么，快点帮他脱啊，就这样，我还以为会有人帮他脱鞋子。不溜不溜，哎，化石又有别的蜥蜴化石，可能应该都是吐司吧。奶瓶，黑死魔好棒啊！哇，被童魔表扬了，颜值呼吸躁动了起来。可是我还是想要加好感度啊，怎么办？我要继续耍废了。我们目前跟谁的好感度是比较低？应该跟那个眼梦比较低一点。耍废，玩耍。对。他们都没放技能哦，有哎、欸，在旁边一起跳哎、欸，好可爱哦、喔，大家都在跳哎、欸，情绪高昂的蛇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被奶瓶砸死蛇，奶瓶砸51耶、欸，你是玻璃哦、喔，啊，刚好继续帮眼梦回魔。哦，他这个他被刺的好开心哦。哎、欸、那个奶瓶力量真的太高了，好恐怖哦，科学家的这个职业赢了呢。哦，大家都久等了，眼梦升级了，炸眼镜蛇。而且为什么那个图看起来那么好吃啊？依我做谁？胖丁，嘿嘿，我是无处不送的邮差先生，有你的信件哦。收到了信件，我确实交到你手上了。亲爱的依我做，我担心父亲吃太多了，你就代替他把这吃掉吧。希望你平安无事。然后因为这样，你就把这个东西寄出来吧。你们的。而且才是一根香蕉，你给你们家的那个卫兵吃就好了啦。多出来 HP 香蕉送到旅馆了，谢谢你，奈子口公主。不要了，奈子口公主，你好歹送个什么烤蘑菇之类的吧。发现旅馆了，收到信件。亲爱的伊窝座，我今天也有好好的保护陛下，陛下的体重又变……不，没事了。收到两张约会券，你给我约会券是什么意思？你是不是对我……哦，马那边升等了。嘟啊嘟啊，他会鼻息了没？有了有了有了，我的目的就是为了这个啊，可以了，鼻息真的超好用。那这样的话，既然已经会鼻息了，我们要把房间怎么调了？我觉得童魔跟黑死魔之间去用一下好了。然后，好了，一窝坐去跟眼梦睡。食物现在有16个，哪来那么多啊？哦，炸眼镜蛇肉看起来好好吃哦，而且它加 HP 跟攻击耶。攻击跟 HP， 我觉得现在就主力放在这两个身上，好吧？这几个我已经放弃了。哎、欸，他攻击有31，就我刚刚给我打那么痒。哎、欸，黑死魔的 HP 好低哦，跟他们其他人比起来，哇，真的得帮他补个血。这也太保人了吧！啊，我们现在钱变得好少，可是他们刚好也都没有要买东西，那去约会一下吧。好像约会券也有一直在更新一些，再还想再去看一下植物园。呀，这里有植物园吗？好想牵手哈！你想要牵伊窝座的手？闻一闻，好香啊！真的耶，是哪一个朵花的香味呢？嗯，是这朵吗？闻闻闻，哎，对，它背景是不是有变啊？是这朵花吧？哎，它背景有变吗？好像没有，记忆丧失。
也许喜欢。他们来到八嘞，我都忘记了他们。其他人搞不好没有上一组，搞不好没这一组好感度这么高哎，怎么办？这一组好像被我玩的进度超前上一组了耶。我们赶快出发好了。哦，怎么办？有点很想强迫症的把这边给连过去。好了，我们就把它连过去好了。出发！又分上下两条路，那感觉走上应该可以连，那走下能不能开新的路呢？啊，大家不爱吃这个啊！奶瓶攻击，好强啊！我觉得如果等那个探探回来的话，加上黑子谋，我们的范围攻击的人真的是超猛的。可是这样的话，我好像真的得换回厨师，至少可以帮大家补血。往上还是往下？往这边。啊，怎么了？啊，好老人的，他非常的渴啊！他要干嘛？哦，他刚往下看，害我吓一下。对，是水耶，好臭哦！我觉得喝了会出事耶，但是我想看出事，好紧张啊！喵喵喵喵！结果回复了。可是他的 HP 是满的，滋润了喉咙。嘿呦嘿呦，拔萝卜。好像有点可爱。哦，这只比较硬哎。来帮他补个膜。完蛋啦！他们的好感度突破天界啦！这什么17等？恶作剧差。喂！哎，这只血好厚哦，它裂两半了。哇，钱好少哦。太快乐了吧！收到信件，两个护卫陛下实在太吃力了，就不能再多一个护卫兵吗？啊，哪方面吃力啊？又是约会券，为什么不是游戏券而是约会券呢？哦，两边都升了耶！嘟啊嘟啊，也许雪花杯要破十了。有点喜欢，学会了互相帮忙哦，这样好像不错哦。怎么的回事？啊，好想去演梦，竟然是演梦！我以为会是一窝座，因为一窝座现在跟谁的好感度都特别高。那就给他们中间的双人小套房。他们想要干嘛呢？对了，你知道吗？什么什么？其实啊，黑什么突然为什么变得很女生的八卦感啊？完了，这个确实很同模。哎，是这样吗？好像是哦。没想到那人竟然有这样的一面啊，好意外呢。到处传八卦的同模，然后好感度上升了。哦，这次没有被我以为他会在窗户偷看，竟然没有。等下我要看一下。哇塞，他的好感度跟大家已经都快到两位数了，太恐怖了吧！然后现在目前最少的应该是眼梦跟黑死谋的部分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开启他的马好感度好了。好啊，有人想要潜钱哎，
我买得起吗？1100块的孟加拉猫跟这什么酷炫的东西，买看看。没钱了，又没钱了，买回来了耶！有紫色的吗？哦，好像不错哎，穿久违的换了一套。好啦，不管啦，他们要就给他们买啦。孟加拉猫，好可爱哦！这个花色这样穿起来好可爱哦。可是这一件真的是太好看了，怎么办？我不太想换哎，我们还是继续维持牛仔裤感。喵。游戏券好少哦，手表、护目镜，哎，是刚刚那个吗？啊、不行 ，MP 糖果太大一圈了，我不敢。那约会券来约一下吧。哎，有马的约会，先等一下好了，我们先啦。好了，去大海啦，你们去玩一下啦。这两个好感度太低了。要去海边吗？这里要怎么去海边啊？野梦，你觉得可以吗？黑死魔，好有趣哦，什么可以吗？哦，有个瓶子掉在这里耶，里面好像有东西哦。嗯，是什么呢？打开看看吧。我记得是明谢惠顾。啊，竟然是游戏券，之前是明谢惠顾耶。耶、yeah, 我们有游戏券啦、啊、虽然只有一张。也相当的在意呢，在乎了对方。哥布林火腿大家都不爱咧。我有点好奇，我们刚马好像好感度只差，对，我们差一个就可以到十欸，我们看能不能把一窝座拉到十，看看十有没有什么新的东西好了。与马的约会哦，其实不用换房间是不是？眼直呼吸约会了。冲啊！好可爱哟、哦，眼子呼吸好可爱哟、哦，他看起来好开心哦，好可爱哟、哦。所以，好、啊，你也要来吗？啊，背后好热啊！猫果然不是背面着地的。HP 香蕉啊，好感度没有增加、欸，可惜了。好、啊，出发！我们只剩1788块，全部久等哦。好好奇左边这个、哦、怎么办？前面有怪怪的人，我们不然我们要怎么办呢？左边、右边，好了，我们往前了，走吧。你要变成风。好、哦，四个人的画面啊，好累哦，真的很想休息一下。不是才刚从旅馆出来吗？不要嘀嘀咕咕的抱怨不停啦，嘀咕，这是魔吧？哈、哦，才刚说完又嘀咕了，不是我、啊，这名叫牛叫，太生气了吧？声音是从里面传来的。哦，什么剧情哎？好好奇哦！发现什么了？啊？要打 BOSS！ 哦，好险，我有练一下等，我怕爆，这次不能耍废了，这次要认真打了。单眼米诺陶洛斯，真的假的？夹击攻击啊！可是我觉得黑死魔自己用技能比较强哎。延迟呼吸要来帮忙了，当然了、啊，可是问题是，应该是骑马，鼻息应该是范围，骑马应该比较痛吧？抓32，呵呵，新技能甜蜜悄悄话，好眼梦、啊，这看起来像口臭呢。啊，2滴，再次行动，哇、哦！
想展现好的一面，耶、yeah! ！哦，左右夹击又来了，他完全没办法用技能哎、欸，可恶！黑子魔用技能，哇，加六四是什么概念？哦，我们要刚帮大家补个魔吗？总觉得好像这一个王好像还蛮轻松的，可能是因为我们之前有在练的关系，帮同魔补一下魔好了，他魔好少。可他真的怪怪，他明明就写 HP， 然后就补的是魔啊，一滴，酷，闪躲，好慢，耶、yeah! ！他是用空中挥的耶，太轻松打倒了，对不起啦，我偷练了啦，赢了，经验值125，要给谁呢？我们来让黑死魔升上去，可恶没升。高级牛肉汉堡哎、欸，这可以重复打吗？看起来超好吃的啦！有东西耶，开400块好少，给我多一点嘛！现在东西很贵呢。发现旅馆了。哦，他们有对话。好闲啊！好，来改变，不要！你怎么又想要改变形象？为什么每次都是 S 魔啦？不要啦，你不要改啦！可以换成黑色的哦，简直换了一个人了。嘟啊嘟啊，相当的在意呢。我要看那个神奇汉堡，哎，有新的象形文字，哎，高级象形文字，可它是加魔力的，魔力我真的到现在还不知道到底要干嘛。HP 跟攻击耶，我记得某个人 HP 超少，给你出，他很满足，直接饱，好爽哦，汉堡牌耶，这样感觉魔力的应该是同魔会吃吧，他只是还好而已。哦，这次的好像不错哎，有装备又有很多经验，虽然是破旧的装扮，但是也是要收集一下吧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不该花的游戏券的啊、哦、，MP 糖啊。出发出发，太伤心了。神秘的大门口，里面会是什么东西呢？真理之门是死胡同啊！虽然墙上有个洞，但现在似乎无法前进。嘿，所以真的是这个神秘的地方要探一下吗？走吧。黑的啊，白，同魔、哦，有陷阱哦，没事吧？他有翅膀哎，没事，你们先走。哎，不是，就这样抛弃他了吧？不是想办法救他吗？同魔离开了队伍，为什么？我们旅馆见吧。啊。啊！他只是要偷懒而已吧？就这样少一个人，鞋子里好像有石头了。分了上下两条路，上。虽然少一个人战力还好，但他会回来吧？啊，竟然是宝箱。不需要了，不用把糖果放在箱子里了。
哦，比较厚的那个家伙。27D。我觉得还是可以来耍废、欸，虽然少一个人。东张西望，快躲开啊！哎、欸，他竟然没躲开。大家，我爱你们哦！那眼睛太小，看起来很像在生气。你看，11位同伴回复 HP 的技能，打起精神喵喵，结果回复的东西叫做 MP。啊，这里真的大概是 bug， 就是打错字了，应该是要打 MP。可是这个也不知道能跟谁去反映这个中文的部分。他们好像有这种中文官方吗？不太清楚哎、欸，就是比如说这种字的问题。哦，拿到什么？迷之宝石啊，还真的是这里耶！所以我真的是选错路哎。好了，给当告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哎、欸，走到那也不能过。啊，童魔回来了吗？这比较是重点呢。他直接切了我一个人呢。哎呦哎，他跟马相处在一起了。啊，好想去炎梦的房间哦。妈把炎梦抓过来，买了礼物回来，完蛋！我觉得礼物有时候很雷，很恐怖嘞。我买了，因为多了一份，送了炎梦，谢谢你。是什么呢？砖块？为什么要送砖块？我是不意外了。野梦不怎么高兴啊，还好他没有降好感度的机制。好了，回去了，回去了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我们就先到这里结束。下一集我们再来看看，把那颗宝石塞进去以后会发生什么事，应该就是会遇到那个神灯吧。那今天的迷途帮就先到这里结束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大家拜拜。